你从真是这样的。这段兴许课还是你给我写的评论。我这种人最不适合的就是兴许。我给你2个选择。给我选择。第一，找一个没有人的地方，开枪杀了我，然后把我埋掉。你想死？我不想，但是你逼得我。你是共产党？不是。你背后有一个自己。没有。1年前，你策划了那次行动。不是我策划的。那你为什么想死？不然你不会放过我。高速解いてやる。はい。刑讯7万人，是你恨不是？波及亲人，伤及爱人，7万人恨，但你会恐惧，对不对？这也是你自己来找我的原因，怕连累亲人。我干什么你做？我金九子断不了基金率，所以感谢他大量去做个才讲会计。你都知道为什么还逼我？打完了蒙了，长期药店，把天堂带出来，听频道好不好？1年前那天，你说你也在听频道，你记得是天心学院，天堂迎えに行け。わかりました。师长，今から行く。天堂。解放してやれ。贵是贵点，但是真的比这种散装的疗效好。好，提醒你一下，这个药对于背稍微有点刺激，饭后半小时服用，好吧？哎，客气啊。先生拿药吗？田丹小姐，我是。徐先生和银座先生在天心学院，所以我来请你。徐天。说。还没下班呢，听啥评弹呢？叫徐先生自己来吧。如果你不去，银座先生会不高兴。那样对徐先生不好。你稍等。嫂子，我请个假，叫徐先生自己来吧。田丹，身体没问题，可以跟我一起去天心学院订频道。除了胃有点疼，其他没问题。这是新方法的好处，上行的时候难受，过后看不见痕迹。如果再过10几秒，我肯定就没命了，连死都不会有任何的痕迹。我们俩是朋友，我这么对你，你理解吧？
我们不是朋友。天丹对我没有威胁，但说不定也会伤害到他，理解吗？到底出什么事情了？你问我，一定有什么事情，不然你没必要用天丹再这么逼迫我。为什么来找我？姚小林昨天同我讲，就算他放过铁林，也不会放过我。他查到田丹的父亲田禄宁，在1年前的时候帮共产党运药。他说我也是共产党。他是这么跟你说的。有旧事重提，我想过了再同你解释一下。如果实在解释不通，我也只好任你处置。英佐，如果我要是你的话，要么就相信我，放我回去做一个普通的小市民；要么就干脆一枪把我杀了，一了百了。所以拷问对我没有任何用处，因为我都不知道自己做过什么。是的，你是我见过的中国人当中最聪明的。你是我见过的日本人当中最多疑的。廖少林，昨天在宣乐寺死了。是害死严复的那个日本人。叫长谷，也是他杀的田丹父母。田丹知道还去啊？田丹好像没见过长谷。英佐已经和徐先生在一起了。会不会和昨天廖小林有关？英佐也在仙乐寺。那和徐先生有什么关系啊？廖少林是有缺点，我觉得你干的。他触电跟我也有关系。我昨天一天都在洞府里。死得太蹊跷，他正要跟我说一说你。我现在真的希望廖小林在。居然还有人比你更怀疑我。如果我是共产党的话，以你对我的了解，我会把自己送到这里来吗？我会把妈妈还有田丹暴露在光天化日之下，没有保护，没有任何的后路。去当天心学院吧，我也想听听中国评弹。你见过我？见过，打过交，在西餐厅。那你也认识徐先生1年前就认识，在你家。我家？马七六的家，后来交火了。我还见过你的父母，我叫长谷。动手的人叫长谷。相信你都没这么紧张，不要伤害他。你说过训练，你说的我永远讲心讲意。天丹是普通的，送到哪里达到的话，我判断起来更清晰一些。那你想从他那里知道些什么？他说什么，就是我问什么。也许听听评弹，你们就回同铺里了。也许你们都忘了。田丹只晓得你和长谷是他的仇人，一定知道别的。
你们这么亲近，你懂微生活回答的逻辑。从看似不相关的问题里，问话的人可以达到有用的东西。只求你一件事情，不要伤害他。谢谢。我又没有答应。徐先生到底什么时候来？不要着急，我想觉得这样的新人是有意思的。你杀过很多人吗？最近1、2年杀的多一些。为什么？杀我父母？你的父母羞辱银座先生，保举共产党该杀。出事。good job， good job， 田姐姐，你没有杀过人，不知道杀人的感觉。Psycho， 有你们全国话说句句，痛快，我给他，而且清醒。先生、小姐，给您喝壶水。先生，今天书院有上等的八宝糕，要不要尝2块？瞧着就好。小姐脸色不太好，大冷天冷汗直冒，先生您看是不是？不要在这里找死。我儿郎是你女大头中儿的性命，杀。先生，今天书院有上等的八宝糕，您要尝2块吗？好，都来几块。田江小姐，你好，我叫殷子国，以前算是见过。强哥已经跟你说了。什么？不要怕，我和徐天从前是朋友。今天上午，他西装笔挺，突然来我的办公室，说愿意用自己的命换你和母亲的命。
你不知道？真可惜。如果他死了，你们都不知道。他很爱你。我和徐天之前可能有些误会，也可能不是误会。所以问你一些细节，你要如实回答。不说话，这就是你和他最后一面了。当然，修了也有可能是最后一面。你问吧，我说。怕死吗？爱他。愿不愿意为他死？第一次认识他是什么时候？去年11月15日。在哪里？四川路。他去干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。不，我知道。他去干什么？他对我说了3句话。第一句，我手里拿着的纸条丢了。在找什么？是一张字条吧？是不是在找纸条？第二句，总之，如果有人再问你，你就讲我们是在四川路碰到的。我是去天心书院听评弹。他说他要去天心书院听评弹。第三句，他要我自己小心一点。你和他说了什么？但是是你叫我去你家里跟你爸爸讲一声，你已经走了，让他放心。我告他我家的地址，要他去看我爸爸，告诉他们，让他们放心。记得这么清楚。这1年，我几乎每一天都会想起那天的事情。你爱他？以前我不知道，现在我终于知道是在哪一天喜欢上他的。你掉的机条上面是什么？一个人的名字，王清汉。王清汉，你认识他？他是我以前未婚夫刘唐的老师。我那天正要找他离开上海。那你怎么没走？刘唐把我扔下了。所以现在徐天快成为你的未婚夫了。你到底要对他怎么样？徐天昨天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我下班回家的时候，他已经在烧菜。烧菜？每天晚上都是他做晚饭的。
个问题：昨天晚上你在干什么？吃围巾。吃围巾。女人剧的。偏瘫治了，昨天他一晚上没睡才治好。今天第一次的。边有姐，都坐。我还可以再见到他吗？可以。那我先走了。这么容易就走吗？从前我们不是朋友，1年前你就已经死了，哪里还用这么啰嗦？该解释的，还有该问的，你都满意吗？我怀疑你有没有道理。有。其实，只要你来帮我做事，大日本帝国做事，一切都顺理成章了。日本人的事情，我不会做。秀典，你在日本聊到的时候，怎么说？我也对你有恩。如果7年前的事你假装忘了，那前几天来替朋友求情也忘了。没忘。你说，如果铁林平安无事，会给我一个交代。我欠你一饭之恩没有忘，你放我朋友一马我也没有忘，我一定都会还给你的。好，不敢来帮我做事，那现在我要你的交代。田南就在外边吗？在。你确定他一定平安无事吗？没必要，没必要想的。你才是有价值、有威胁的人。别忘了，你允许。
交代了。谢谢你放了田丹还要我妈，就算是暂时的，也谢谢你。我们之间两清了。不错，这样就看不到血。到医院之前，我应该不会晕的。比10年前有血性了。我要有血性的话，我不会向自己动刀子。我真的就是想和妈还有田丹一起踏踏实实的过日子。我可以走了吗？面白いだろ。去找你的女人吧。行かせろ。把围巾围上，围上吧，我冷呀。别怕，我就怕见不到你。你不怕他们吗？怕，我恨你。你怎么了？你同英佐怎么讲的？去年11月15日，我们是在四川路遇到的。你去天津听评弹，我托你到我家里去看看爸爸和妈妈。你记性真好。有些事，我其实可以很细心。你为什么要一个人去找英佐呀？廖小林说查出来我是共产党。你是啊？你和
爸妈在家里边，我怕连累到你们，走投无路才去找银座。你这个人呀，你是想好了一声不吭，就不准备回来了？幸亏廖小莲已经死了，他应该还没有来得及告诉银座。说不定你是想多了，他可能根本什么也没有查到呀。廖小莲查到的银座并不知道，是我运气好。你怎么了？没事，我头晕。那你前几天要我搬走，就是因为这个？我这一关可能过了，但之后的就过不去了。日本人是我的仇人，不管以后会怎么样，我哪里也不去。头府里是我的家，我是你的人。我跟你讲了，你听到了吧？怎么了？啊，你怎么了？哎，那么多血！是没出息，见到血就晕。你这就去医院，你别怕，快来人呐！秦大夫。啊，小指第二节气根断了，他带来的断指啊，没法接。那他人怎么样呀？做了下清创处理，以后嘛，也就是个断指，没多大问题。就是一个大男人啊，晕血。你男朋友？晕血的男人好啊，胆子小。哎，你以前的那位呢？那他回去是不是应该接着用一些消炎药呀？我去药房看看啊，现在能配点什么药？如果可以的话嘛，就自己拿回去打好了啊。哎，好呀。你男朋友在什么地方搞旧？这个弄个手指都能弄断，牢靠不牢靠啊？刚刚不是还在讲，晕血的男人胆小，好的呀。开个玩笑。哎，我去药房看看啊，你在这等我啊。哎，怎么站在这里呀？头晕。不疼呀？疼死了。快坐一下。多坐坐再回家吧。好。那回去怎么同妈讲呀？反正手指包着纱布，就同他讲不小心划破了，也不算讲谎话。现在好同我讲了。给他一个交代。什么交代？之前我在日本留学，最困难的时候，银佐曾经帮助过我。他这次回来，要让我为他的新政府做事，我怎么能去当汉奸呢？加上前几天铁林的事情，这根手指头切了，之前的情就算两清了。那你为什么要我讲遇见你的时候，你是去听评弹呢？你记得我同你讲过，我们第一次见面那天，我去帮朋友的忙，后来碰到了银佐。如果他要是知道我帮了朋友的忙，一定不会放过我。所以你要我讲，遇到你的时候，你是去天星评弹馆一个人听评弹的。我是不是特别窝囊？这样，银佐就算放过你了。是。
可我不会放过他。总有一天，我要给我爸爸和妈妈报仇。但我这只手，就算白切了，还不如我去替你报仇。你等我妈在同府里平平安安的过一辈子。替报仇？你就会作践你自己。刚才讲了，一辈子哪也不去。同府里是你的家，你是我的人。原来你都听清了。这种话听不清，我要后悔一辈子。在这样的乱世，有人依靠，多么奢侈！徐天嘴里说着断了一个手指头，营佐不会再找麻烦。其实心里想，也许明天营佐又来了，但起码现在不会。现在只有田丹偎在怀里，他从来没有这样过。真是太好了，以后他都会这样。好日子开始了，这个手指头切得真直。先进去吧。为什么？先进去。我们两个人一起这么晚回来，我妈问东问西的讲不清楚了。哎呀，我就是和你在一起呢，他要问就问好了呀。不是我们两个人的事情，手的事。这手能办多长时间呀？反正现在包着纱布，等拆线的时候再同他讲吧。你要在这里等多久？5分钟。帮我把手放进大衣口袋里。哦。疼吧？我一会儿这样进家门，他就看不见，我直接回我房间了。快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快走吧。这两人的心，此时有一部分是乱七八糟的，但另一部分安静的要命。他们都向对方说了假话，藏起了一部分，又渴望把自己毫无保留地坦诚，希望今生是对方最可信任的那一个。徐家妈妈。徐家妈妈，哎，打错了，打错了。哎，不行不行，打都打了，打都打出来了，别动。哎，你们爸爸，不好的牌。2条，哎，不对。哎，别，出的牌。哎呀，打都打了，我们看清楚啊。徐家妈妈不在家。我看见了，在小崔家打麻将。你先进屋，我去打点热水。干什么呀？总要洗洗脸、洗洗手吧，说不定你手上还有血呢。快一点。你等我啊。
是不是很难过啊？没事，麻药效还在，没那么难过。啊，你来试试，看看是烫不烫。啊。